嘛呀？是不是让我们洗衣服的呀？不会吧？我看里面还有彩色的球呢。这俩人干嘛呢？还偷偷摸摸的。原来不是洗衣服呀，妈妈，这是什么呀？洗衣服你是不是就不帮我了？早知道就不给你买这个了。哇，我知道了，这是游泳池。但是大宝懂得多，走，我们把它撑起来。看大宝二宝急的，还别说，这个游泳池还挺大的，展开之后有3米长呢。大宝负责充气，二宝负责检查是否充满。这俩人分工明确，真棒！基本充好了，这俩小家伙迫不及待就跳进去了。别忘了还有游泳圈呢，你们是要吹起来吗？终于充满气了，等下我给你们放水。妈妈，你快点，我都等不及了。不对，你们还没买泳衣呢。那怎么办呀？你们等着我，我现在就去给你们买。什么？看来今天又完不成了。